爸，这是秋天的第一杯奶茶。哎妈，还珍珠的呢。听说喝奶茶胖，你瞅这珍珠胖的。喝奶茶我觉得得用吸管吧。吸管？哇！妈呀！简简单单一杯奶茶，震惊我三次。你就说好不好喝吧？这奶茶有点辣，一股大葱味儿啊！爸，你尝尝这珍珠。哎妈，这珍珠，不是您挺皮呀、啊？这不扯淡呢吗？对，爸，这就简称皮蛋。爆浆的，拿个皮蛋当珍珠，创意领域你没输。那大葱也不知道自己是吸管，那皮蛋也不知道自己是珍珠。这吸管还让奶茶给泡了，这秋天第一杯奶茶，你自己看看像个啥？